乌云遇皎月，由李一桐、金汉领衔主演的都市情感剧，作品改编自丁墨的同名小说，讲述了男主乌玉与女主谭角在一次游轮旅行中相遇，二人一见钟情。然而在这段旅行中，两人都有着不同程度的记忆缺失，男主失去了旅行结束后几天的记忆，女主则失去近一年半的记忆。由金汉饰演的男主乌玉是清大学霸，却因为家人被杀，未查出真相，放弃了前途，成为了汽车修理工。李一桐饰演的二货网络作家谭角，在修车时两人再度重逢，至此两人每个半个月就会穿越一次，再次回到旅行的时间点。该剧还在制作阶段，待作品定档，我们再另作介绍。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。